爆笑穿越来袭，多人有声剧快穿之反派又黑化了，作者裸奔的馒头，演播一刀品。第883集。血明了然的点头，师父言之有理，那些嘴碎的修士最讨厌了，师父这么好，这天下没人能配得上师父。你们他妈的以为自己声音很小吗？啊，在场的一半都是大能修士，你这声跟拿着喇叭吼有什么区别吗？一字不差的听到两人对话的众修士，哎呀，这小徒儿果真是童言无忌呀、啊！若说外貌和天分，陆世寒和白莲仙子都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10年前的陆世寒确实配不上白莲仙子，但现在的他有无限可能，他都配不上，还有谁能配得上啊？不过吧，众人心思一转，若是白莲仙子方才的话是真的，他真的快要突破了。他这一突破可就是元婴期大圆满，相当于一只脚踏入了出窍期了。陆世寒饶是再资质逆天也追赶不上白莲仙子，金丹大圆满和元婴大圆满相比差的何止是一大截呀、啊。如此的话，他的确是配不上了。陆世寒看向南巡，表情有些异样，但很快便又恢复如初。他握紧了女修的手，低声道，念念，你在我心里是最好的，不用跟任何人比。这次道侣缔结大典的女主角苏念念听到陆世寒的话备受感动，她微微颔首，也握紧了他的手。她觉得虽然她比不上白莲仙子，但她爱他，在这一点上白莲仙子便比不过她。他不会将自己好不容易得来的幸福让给任何人。商无言突然一个没忍住笑出了声儿，被前面坐着的合欢门掌门警告地瞪了一眼。商无言咳了咳，连忙解释道，我呢只是觉得陆道友和苏道友吧甚仁爱，让我呢想起了门中一对打情骂俏的弟子啊。自然他笑的并不是这个，而是陆世寒，你这话到底是说给那女修听的，还是说给你自己听的呀？南巡循声望去，见到长得如此好看的南修，不禁多看了几眼，心下赞叹，只是在看到那双熟悉的桃花眼时，南巡便微微眯起了眼。我就说嘛，一个普通修士从何得来了那七叶寒冰草？原来是合欢派的弟子，能跟着合欢派掌门一起前来，此人在合欢派的地位低不了。南巡立马收回目光，当作不认识对方，还准备抛个媚眼的商无言，你这女人，大典简单，两个新人表完缔结道侣的心，便轮到众修士送礼了。这送礼要从上手往下手的席位轮着送，秦山掌门没来，第一个竟成了南巡。落水的储物戒指里宝贝不少，毕竟活了100多岁。南巡手臂一挥，两把长剑便出现在桌上。剑也是气的一种，修真界修士大多数用的气都是法气，比之稍微高档一些的便是宝气，像是秦山各峰主许多用的都是宝器，再往上是灵器，那些孕育出气灵的宝器便是灵器。因为宝器是死物，能生出气灵的宝器一定是经过了上千年风吹雨打的锤炼，亦或者是得到了莫大的机缘化出气灵，所以气灵十分难得。得到气灵的多是那些牛掰的大能者，便是落水也没有，他的残影剑只是个宝器。南巡送出的这对剑乃地阶中品宝器，分量中规中矩，但胜在南巡有一张巧嘴。不知道陆道友这些年有没有寻得什么好剑，我10年前见你的时候，你手里的剑还是一上品法器，此剑一对恰是和道侣所用，东西不算珍贵，
但这剑名挺有趣的，叫流星鸳鸯剑，寓意极好。这名字怕不是你现场瞎编的吧？还流星鸳鸯剑。两人接过这流星鸳鸯剑，齐声道谢。陆世寒眼里掠过了一抹狐疑之色，想问什么却碍于场合忍住了。他虽然没有问什么，但南巡的话显然没完，他手掌一摊，手中便多了一个瓷瓶。瓶中有一颗生境丹，这是单独送给你的。什么生境丹？众修士闻言色变，尤其是那些随同大能修士而来的出色后辈们，炼气、筑基、辟谷、金丹、元婴，视为下五重境界。出窍开始，出窍、分神、合体、渡劫、大成，视为上五重境界。上五重就甭想了，那是大能中的大能，牛逼轰轰的大人物。就这下五重，若是能顺利修炼到元婴，也算是人上人了。而白莲仙子口中的这生境丹，可以直接让下五重境界的修士直接提升一个境界。众人觉得，就算是丹药吃出来的高境界修士，大家也乐意呀。陆世寒如今已经是金丹大圆满修为，若再加上这生境丹，踏入元婴期，岂不是十分轻易的事情？陆世寒听到这生境丹三个字后，神色也变了变，但他没有错过对方最后一句。这生境丹是单独送给我的，为何？等到周围的声音小了一些，南巡方淡淡开口。十年前我因大意被一魔婴大能重伤，还中了火毒。是陆道友路过雪中送炭，将一株七叶寒冰草送与我驱毒。众人闻言又是一惊。哎呀，原来两人还有这羁绊。不过七叶寒冰草虽是一等一的灵草，但跟这生境丹就没法比了。便是用这七叶寒冰草成功制出了喜灵丹，那喜灵丹也是不及生境丹的。当时我送你别的宝贝当做谢礼，你推脱不要，可我这人不喜欢欠人人情。事已后来，掌门问我是否有心仪的道侣，我便提了你的名字。陆世寒神色一动，喃喃道：当年那位女修是你？当年提议你来做我道侣，不过是为了还你的恩情。我想你大抵是没有看上那些宝贝，便想与你做道侣，在修为上提携你一二。哇，何止一二啊，当初的陆世寒还没有接单呢，若是真同你白莲仙子结为道侣，双修个几年，修为必定大涨。你当初既然应承了此事，我以为你是乐意的，后来才知，抱歉陆道友，原本是好心，不想这些年来让你遭受了不少非议。好在你找到了心仪的女修，如今也修为有成，这颗生境丹便当作是我还当年的人情。陆道友进入元婴期已是必然，这东西于你而言只是锦上添花，陆道友送人也是使得，这东西现在已经是你的了。拜，本集结束了，喜欢听的话要订阅哟，哦，还要分享哦，下集见，么。